摩诃萨，感恩恩师卢俊宏台长，今天第一次来法会就抽到了看图腾，我想看我妈妈，1954年属马，张志娟。不要报名字的。好的，太激动了，第一次。过世的人报名字，活人只要报生肖就可以了。还有几几年的？1954年属马。想问什么？想让恩师帮我妈妈看看，她念经3个月以来咳嗽了3次，然后昨天过来的时候人还很不舒服，但是今天到会场人就精神好很多了。然后她还有几十年的耳鸣。我妈妈今天在会场。你妈妈是这样的，你妈妈呢小时候年轻的时候啊，就是说身上有一个打胎的孩子。对对对，她之前你妈妈呢耳朵耳鸣，就耳朵两个耳朵听不清，实际上有一个耳朵还不错的，主要是一个右耳朵。对，右耳耳鸣比较严重。台长太神奇了。都看得见的呀，还有什么问题啊？就是我妈妈的咳嗽。你妈妈呢现在呢咳嗽呢因为这是个老病，很多年了。我看他的那个这个咽喉气管里啊，这个地方非常的毛毛躁躁，就毛躁了。对，他一直有咽喉炎的。叫你妈妈要每天要念消灾吉祥神咒49遍。好。好吗？好的。我妈妈的功课做得怎么样，台长？我很用功啊。对，他很精进的。很努力的。是的。那我妈妈念经的质量怎么样？我看他很，看他的身体上半面还是很干净的，因为我看他好像这个已经吃素了，对，他念经基本上是吃素的。而且我告诉你，你妈妈过去学过其他法门的，对，他皈依过的。台长厉害吧？厉害，太厉害了。台长告诉你们，你们待会看下去吧。哎，越来越很有意思的。感恩台长，感恩台长。我妈妈需要放生多少？台长，谢谢。放生，在家的放生，最好放生，哇，蛮多的，12000条，慢慢放。好的，好的。好吧。好的，谢谢台长。你们孩子对他还不错的，很孝顺他的。谢谢台长，谢谢台长。他藏了点钱，叫他以后拿出来放生啊，他比较心痛啊。对对对，他有退休金。谢谢谢谢谢谢大家。你叫你妈妈还要当心啊，他记性不好，吃点卵磷脂也好，还有头发有点掉，明白了吗？对对对。